大家好，这里是四季的自我修养，我是 AKI。 在视频的开头，我想先抛给你们一个问题，大家对于豪华车的定义是什么？很多人可能会回答幻影、宾利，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答案就是 S Class。 就像我现在身处的这个环境，天鹅绒的头枕，柔软而又舒适的座椅，虽然有些悲伤，但假如在未来的某一天再也没有燃油车了，那时的 S 级应该又是什么样的呢？我想这就是答案。忍不住要和大家炫一下技啊！其实这台梅赛德斯奔驰的 EQS 未来还将搭载手势控制去关车门的功能。其实这台车还有很多的小细节，很多酷炫的科技等着我和你们一一道来。当奔驰开始认真的从零开始设计一台纯电动车的时候，它必须得是技惊四座的。虽然之前已经有 EQC 了，但我还是更愿意将这台高端全新纯电动平台打造的奔驰 EQS 当作是奔驰 EQ 子品牌下真正意义上的第一款纯电动车。这其中的理由嘛，我相信你们这些小机灵鬼一定懂的。除此之外，我觉得这台奔驰 EQS 还是真正意义上第一款能代表豪华这两个字的纯电动车。既然是静态体验，我们老规矩从外观开始。奔驰近两年在设计上一直强调的两个词汇是感性和纯粹，所以如果你从侧面看这台奔驰的 EQS 的话，会发现它和以往所有我们的内燃机车甚至是纯电动车有着完全不一样的造型。你现在看，遮住它的下半身，上面几乎是成一个半椭圆形的形状。奔驰呢，把这台车的车身称之为弓形设计，就是射箭的那个弓箭。如果你从这台车的车头从下往上这样子看，会发现整体车身的造型是宛如水流一般的形状，非常顺滑，很像 N700系新干线。车长5216毫米，轴距是3210毫米，这是一个非常接近于 S 级的数据。虽然这台车的尺寸如此之大，但是你可以看到整台车没有一丝多余的线条，比如这个隐藏式的门把手，对吧？所有的一切都是为了去降低分组。而现在这台车它的分组的水平呢是0.20，这是一个非常夸张的数据，是有史以来量产车分组系数的之最最低。在所有外观线条做减法的同时，它在细节上又是做加法的。你可以看到前车头封闭式的暗夜星辉格栅当中有一个个小小的三叉星熠熠生辉。轮毂造型有四种，其中一种呢里面也是布满了三叉星，虽然对于我这种密集恐惧症来说稍微有些难以接受，不过这个多辐还有简单的双五辐造型还是不错的。车头的数字智能大灯是老朋友了，而现在尾灯呢，它用了一个叫做三迪螺旋式的灯带，所以丝毫不用怀疑它在晚上的辨识度。而且始终记得贯穿式的前后 LED 大灯是判断一台奔驰是否为纯电动的重要特征。大家其实可以简单回忆一下5到10年之前的概念车的设计，其实就像 EQS 这样的，所以也印证了那句话叫做我们身处的现在就是过去的未来。这台车最值得拿出来吹的就是这个内饰了，为什么？一目了然，一个56寸的，现在奔驰叫它 MBUX 超联屏。那其实在很多年之前，我们往往会吐槽说，哎呀，现在的车子屏幕尺寸越做越大了，越来越没有新意，没有设计感了。其实你回过头来看，这一切的始作俑者就是上一代 W222 的奔驰 S Class。而现在这台奔驰 EQS 呢，更加变本加厉了，三块超高清的液晶仪表融合在了一整块这种曲面屏当中，带来的视觉效果真的是只有震撼两字可言。而且现在这台奔驰啊，在这套屏幕上面贯穿了一个叫做零层级菜单的理念，也就是说所有的功能你是直接不用再去滑动啊或者怎么样，触手即得的这样子的一个概念。除此之外，八核的 CPU 保证了它运转顺畅， AI 人工智能还具备了一定的学习能力。所以当你把一台车的屏幕做到足够大的时候，它真的可以为所欲为。但对于这个屏幕啊，我还是有一点担忧，就是万一它不小心坏了或者怎么样，它的维修的成本是不是会很高呢？另一方面，它是不是少了一些值得我们去回味的东西呢？因为原来我们喜欢 S Class 的内饰，更多就是因为它的设计牛，它的细节有很多值得我们去回味的地方。而现在这台 EQS 呢，我不是太确定。EQS 呢，未来还将实现 L3 级别的自动驾驶辅助，在方向盘上啊，其实是会有两个按键，你一按下去之后就能直接实现自动驾驶了。所以正是因为这一点，奔驰才做了这么大的一个屏幕，为了防止你无聊啊，可以去看看电影啊、电视什么的，知道吧？这就是它的目的。
除了自动驾驶的升级啊，未来这台车还有一些比如说后轮四轮转向的角度会打得更加开，都是可以去通过后期的 OTA 去升级实现的。因为没有了传动轴，所以现在这台 EQS 后排的地台部分要更加平坦，在乘坐舒适性方面还是延续了奔驰 S 系列一如既往的舒适。最后来说一下这台 EQS 的动力部分，我们这次接触到的两台展车呢是245千瓦和385千瓦两种不同的动力版本，那分别为单电机后驱和双电机四驱，还有一个更高性能的560千瓦的版本，不清楚未来会不会引进国内。然后现在这台车它在 WLTP 的续航里程是770公里，它的电池容量是107.8千瓦时，400伏的电压下能在半小时之内从10%冲到80%。此外，它还有三种不同的模拟声浪来满足你开太空飞船的梦想。当豪华车科代表开始在豪华电动车领域开始发力的时候，这就是他交出的第一份答卷。伴随着 EQS 的诞生，有很多争议。我好久没联系的老同学都来问我，为什么奔驰发了这么一台车，很疑惑。人家是忠实的三叉星车主，买过4台奔驰，而我对他的回答也只有简单4个字：时代变了。EQS 会引领电动豪华车领域的未来吗？我们就让时间来解答吧。以上就是这期视频的所有内容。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关于上海车展的信息，也请持续关注我们。